1957年的打字机。首先它有一个非常漂亮的机壳，皮革颜色，好，把手没有坏掉，五金没有坏掉。打开了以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里面非常的漂亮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先介绍一下这个有布格子纹啊，很有英国风格哦，很绅士。打开以后，它居然有个小夹层。非常少打字机能够有这个夹层，打开了以后还有更多的惊喜。好，这是一部非常稀有的带有文件的机器。OK， 好，文件，这是他当时购买的时候的证明啊，这是上面写的全部都是德文。说明书原来的，还有保证书，原来的保证书，还有最稀有的就是这一张发票了，明细跟发票。好，可以看到是1957年的哈，这里有写1957年8月16号购买，这上面都是打字的哦。好，这都是打字的，还有亲手签名。接下来我收藏的机器都毋庸置疑，性能绝对没有问题。好，这是一部轻便型的可吸式打字机。好，都没有问题，非常的滑顺。接下来看最重要的就是静止，好，静止看顺不顺畅。来，这就是100分的机器，绝对顺畅。好，不用让你费任何的心，开始打每一个按键。好，都不会有问题，每一个按键都不会有问题，声音非常的响亮巨大。OK， 好，那这一步的换色带颜色是从这边换，很有趣哦。这样就是红色，这样就是无色，无色是来打复写纸的时候再用的。OK， 我们试一下红色哈，有没有看到吗？这里变成红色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试打一段哈。好，都没有问题。那这刚刚是我按到的无色，所以它打出来是无色。后来我发现不对，赶快按有颜色，就可以打出字来。好 ，The quick brown fox jumped over the lazy dog。OK， 好，这一部机器最漂亮的是它这边是金色的，好，很漂亮。那它的盖子打开，可以看到里面完全跟新的一样，非常漂亮的机器。好，可以看它是非常的轻薄哈。那这边可以收折，这是换行拨杆。OK， 听到铃声。OK， 那这是行数设定在这里，一次拨1行还是2行还是3行，可以也很漂亮哈，蛮精致的。可以看到它里面也是跟新的一样，跟新机器没有两样哦。OK， 这就是这一部呢 Princess 200型打字机，1957年有发票的简介。